礼物收了。哇，大姐就不一样，走路带风。哇哇，虽然我都没有和你们交换礼物的环节啊，然后但因为就是新年，然后觉得就和大家认识很开心，然后就根据你们的特点，所以送给你们的东西都是很有，就但真的是和你们很有特点的。哦，它好细哦。对，这个是浦江的第一个送，因为就是你很喜欢唱歌，用一个音箱把它放出来。哦，好，谢谢。这个是送给米扣的，因为他是老师嘛，然后有上完课就会很累。哇，好贴心啊，谢谢。然后事实给我送一个香薰精油。哦，谢谢。真真，你应该能猜到我送你护手霜，两支不同味道的。哦，谢谢。家俊，我送你这个非常的实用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就是一个充电宝。谢谢。我感觉我是一张医保卡。跟你之前说过的一句话很有关系。你说他们好像都不太喝水，每天就只有我在这里烧水。他记得每个人说的话。给了他一个热水壶。哇！哎，这个好玩，好可爱哦，这个。这个又是一零，他肯定会对浦江又是一个记忆犹深的一件事。现在又中了。为什么我想你都知道？然后就是我跟思清其实现在都处于 probation 当中，然后这个就是一个文具的套装，也是，因为摆在办公室就可以工作顺利。谢谢。顺利的时候可以想到意林，不顺利的时候想想意林。我想给你发咕咕鸡。然后小文就是他经常手脚冰凉，这是他的一个特点，所以就希望在没有我的日子里你也可以。哦，天哪，怎么回事？不知道为什么这句话很戳泪点。他为什么突然哭了？就戳到他们泪点了是怎么的？好奇怪哦，我是个泪点很奇怪的人。然后就是一个暖手，谢谢，而且还可以当充电宝。我会很好的珍惜他。因为我跟大家接触的时间也没有就是那么长，然后对你们的了解也就仅限于此，但我希望可以送你们一份就是你们真的可以用到的，然后就算以后我们就是可能不会像现在这样每天都可以见到，但是你知道吗，就是一个女生刚久了往往是一件很小的事情很触她眼泪，太刚强了都很容易断。